我只能走弯，转弯，对对对对，这个好主个大坡，那个也算上大坡。呃嘿嘿，哦，嗯，你看这个屋子住的冬暖夏凉，让人成2个人一样。你刚才在哪撞到的？反正走的前面时候，就哎，对，我就前面那俩。哦，是这个人的半身，这里就是前面这里的。那司机还活着吧？嗯，有点，没死。还是活的，还是居然他，那地上也没有血啊！嗯，算了，那就没死了。哎，死的就另外2说了。那曾经摆着他那样的，就还有讲那些司机讲到他这样的。
我看的这只好了时就用那个了，弄个。要不去洗一下外甥？哇，好干净啊！你看，这里挑水很，这里挑水，很好的吧？哪个呀？它搁前面点。我也想去。这里吗？这里。哎，我也要写。